安总，安总，安总，您换新发型了，真好看。啊，还行吧。那太行了，那气质唰又上去。会讲话呀。宝乐家的报价，对方有反馈的吗？哦，安总，上次面谈的报价，对方说 OK， 可他们第二天又打电话给我，问能不能帮我调整。当时您不在，我就请示了姚总，最后决策是暂不调整。嗯，一会儿把明细发我。好，安总。 哎，换发型了。剪断了惆怅，剪一地不被爱的分叉。我是。哎，小心。说，安总会不会有啥家庭变故？ 哎呦，你可别胡说八道了！要有一个那么会赚钱的老公，怎么可能会有家庭变故？要是我，老公犯啥错，我都不允许有变故。有道理。哎呦，你别掺了，跟掺老佛爷似的。哎呀，这么怕你，那小心小心再小心，记住了，晃悠晃悠就回家。嗯，那春晚是为你。今天啊，估计又得到后半夜。 要不让我爸来家里陪你吗？你别了，你别折腾他了，我都多大人了，我还能照顾不好自己啊？行，我信你。赶紧走吧。哎，我那个也来了，我送走了。你扶好。啊。慌忙就回。 走走，等一下，谢谢啊，来找安心。 你一个人来的吗？没人陪你啊？没有，我先生去帮我挂号了。你呢？我刚产检完，我先生去开车了。啊，哎，是你啊？你认识安心？哎，何止认识，是朋友还是同事？哦，所以他知道我的事儿是你转告的了？不应该告诉他吗？太应该了。 我还得谢谢你呢，不然我可能还会继续被动着，悄无声息的生活呢。哎，现在小姑娘啊，也不算是小姑娘了，脸皮还挺厚的。哎，你们是不是以为这个夺人之夫啊，毁人家庭啊，这些都是日常啊？要不然怎么可以那么不要脸的说出这样的话呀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也许我是救人于水火之中的浮力呢？ 这鞋合不合脚，只有我自己知道。不管你是安心的同事呢，还是朋友呢，这事都跟你没关系啊。哎，这事还跟我有关系了。我这人嘛，就有个毛病，好打抱不平。你看我们公司，You go， 你走啊！我身为你走集团的商务总监，这儿不欢迎你。你有问过安心吗？ 确定，他应该不止想跟你谈谈。不信你就试试。喂，小三来了，还有十秒钟到你办公室。如果我现在过去的话，感觉咱俩气势弱了。
首先战斗，别挂电话。如果要动手，我立刻过来。安总，这位女士找您。哦，那你们先出去吧。哎。不好意思啊，这月份有点大，站不了太久。柳青是吧？不能站着，那你就躺着呀。躺赢的人生不是你最向往的吗？安总，你跟我不一样，你是女强人，有自己的事业，离开洪凯依然能过得很好。可我只有洪凯了。你看我这肚子里的孩子一天天的长大，我真的等不起了。我们都是女人，你也知道，就算我可以离开洪凯，可我这肚子里的孩子始终是他的孩子。我知道在我俩这个事上他对不起你，对你来说是有伤害的。可是事情已经到了今天这一步，我也希望你可以理解。理解什么？理解江宏凯婚内出轨，你们两个联合起来骗我离婚。我不管江宏凯怎么描述我和他之前的感情，但是绝对不是你想象的那么简单就可以斩断的。没有，他一直都说你很好，可是不得不说，这缘分这种东西就是说断就断，说没就没的，谁也不能强求，谁也不能改变。可这分开呢，有体面的方式和撕破脸的方式。当然了，我也不希望看到你和洪凯撕破脸，毕竟你们在一起这么多年也是有一定情分的，对吧？你总不能为了分开这事儿闹一个不好的口碑吧。我还真是长见识的呀，我还以为江宏凯找了一个多么聪明的姑娘。小姑娘，我跟你讲啊，首先你今天就不应该到我工作的地方来找我。你自己现在是什么身份自己不清楚吗？还挺着个大肚子，生怕别人不知道是江宏凯婚内出轨，告大了你的肚子。你要体面，就不应该来找我。其次，不忘进来，小三就不是一个什么好的名词。还有啊，你今天来找我，江宏凯知道吗？我劝你一句，最好不要让他知道，对你没有好处。不管他知不知道，我们的钱你不能拿走一半。哦，你到这儿来找我是为了讨价还价呀？安总，这些年洪凯的生意也是他用命搏来的。我知道在我俩的事上他对不起你，可这说到底也是为了这辛辛苦苦的买卖最终不落到外星人的手里，
这钱再多，不也是为了下一代吗？您今儿一赌气把这财产挪了一大半过来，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钱本来就是江家的。好，我可以一分钱不要，我没关系。可说到底，我这肚子里的孩子还是老江家的后代，这钱本来就是他应得的。我跟江凯在一起十几年了，十几年前他还什么都不是，为了他事业拼命的人不止他一个。我现在要到他一半的财产，就是对他最大的仁慈。他在婚内出轨，婚内出错方是他，你懂法吗？他要负全责的，他要净身出户的。懂法吗？我要是你，马上离开这里，好好的抱着你肚子里的孩子。江家的继承人，拴住江凯，不要再节外生枝了。要工作了，请吧。还在检查。对不起、啊。哎，医生怎么样？还检查呢，等着吧。没什么事啊，交完费回去好好休息吧。真的不用住院吗？住什么院呢？好着呢哈啊，保持好好心情。刚真的我都快吓死了。没事儿，一会儿我叫小王送你回去。哦。今天的事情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就完了。我们家姚薇自从认识你们两口子之后，接二连三出事儿，你知道吗？今天的事情是我们不对，
不管这事情最后是什么情况，我们都会在经济上做出一定的补偿的。我知道你有钱，江总，那不是所有事都能用钱解决。你也快当爸了吧？来，你给我算算，按你的标准，你们家孩子值几个钱啊？程导，程导，医生叫你。来了。我看看。那你别看了。医生说有先兆性流产迹象，先留院观察一天。哦。你说人家两口子事儿，你老掺和什么呀？你看了你情况，你知道我这脾气我也忍不了啊！你都不知道当时有多气人。气人也不是来气你的。你得知道孰轻孰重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。不说了，医生说要保持好心情。哎，我俩说会话。你说呗。保持好心情，啊。嗯。怎么样，还好吧？一点事儿没有，放心。姚薇，今天对不起。哎呀，谢谢。没事儿，你看我不是挺好的吗？我觉得我看不惯那柳青啊，这事要是搁谁身上，我都得出马。以前吧，只在电视剧里看到过这样的情况，没想到这种事发生在我身上。小三都找到公司里了，我倒是真的气懵了。不知道我自己在干什么。哎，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，还动手打了他，把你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这日子过得真糟糕。日子还长着呢，这才哪到哪儿啊？只要你坚信你以后的生活一定会是幸福的，那眼前的不愉快就是过眼云烟。我跟你说啊，垃圾他就只配跟垃圾在一起，你就让垃圾把垃圾给带走，什么呀，败类啊，垃圾，滚一边去。去他的垃圾盆里，这就对了嘛，保持好心情。嗯，快点养好啊。我真没事儿，我在留院观察一天，我明天就出院了。你是怎么想的？我知道今天是我做的不对，
可我就是害怕。你怕什么？这日子一天天的过去了，这事这么一直拖着，我怕你不要我了，我怕孩子没有爸爸，我真的太害怕了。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这件事情我来处理，我来处理，你为什么这么不信任我呢？我不是不信任你，是安心他有一半的财产，这得是多少钱呀？这公司是你一手打拼下来的，他凭什么下手那么多战利品？不，就即便战利品不给他，也应该是我的，对不对？是你的，可我就是不想让你吃亏。你是不想让他吃亏？我不想让我们的孩子吃亏，我错了吗？我肚子里的孩子姓姜啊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我没关系，可你不能不为我们肚子里的孩子考虑吧？你想过没有，我怎么可能让你和孩子吃亏呢？会吗？不会。可是我就是……行了，别说了，我来找你谈就是要认真的告诉你，这件事情你不要再插手了，我会用我的方式解决它的。 OK？哦，今天的场面可吓人了，我都没见过。但我觉得吧，那个小三儿就长得那样。虽然安总是年长了一点，但是在衣品啊、气质啊、性格啊都没啥问题。这有钱人每天都在想什么？为什么呢？图新鲜感呗。日子过久了呀，难免有点无趣。啥意思？啥意思？你也想图新鲜感呗？你别往我身上扯呀，我乖着呢，我可没那闲工夫啊。你不是没有闲工夫，你是没有闲钱。瞎说，我主要还是因为爱你。哎，代表着我的爱。我现在都快烦死了。你说欣姐出了这样的事儿，薇姐还在住院，母婴报价又谈不顺，我请示他俩谁都不搭理我，这回头忙活半天，奖金还得泡汤。实在不行也没招啊，要不然就努力下一单呗。我觉得是我还不够尽力。他老给我推送了，你这就是心术不正，有这时间不能多看看书，多读读报吗？不看了，关机了。喜欢点什么？关机，不看了。哎，那个媳妇儿，我寻思啊，咱俩请个保姆吧。你说妈也上岁数了，一个人照顾大宝确实有点费劲，找个保姆，让妈看着保姆，让保姆照顾大宝，是吧？可以啊，但我也在网上看了，不好找。明天咱俩去趟家政公司，行吧？睡觉了，去，再去刷一遍牙，去。小点声啊！啊。您多大了？啊，我26。有孩子吗？啊，我没有小孩。我要是有，那还有时间照顾别人家孩子呀？那你有经验吗？啊，有，我们都是经过培训才能上岗的。哦，现在保姆都这么年轻啊？那行，那我们再考虑一下吧。哎，大姐，那现在不都是想要年轻的吗？那年纪大的他力气不够呀。我看中介给的资料说您是学护理专业的。嗯，有学历。大姐，
我要是照顾好你跟小孩，以后能不能请你帮忙给我介绍个工作呀？哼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，我们再考虑一下，我们再考虑一下。其实我当保姆呢，就是为了陪我儿子读书的，因为每天六点呢，我都要回出租屋给我儿子煮饭的，所以时间上我是有要求的，不能住家，周六周日休息，所以吃饭的问题呢，就得你们自己解决了。哎，你们的房子是花多少钱买的呀？这请保姆吧，可以请保姆，那可是有的杂活，哎，我是不干的，我呀只负责照顾小孩。这是我的营养师资格证、初级护理证、育儿师资格证。虽然我是男性，但是我很专业。之前我是做护工的，在 ICU 照顾过病人，病人家属对我评价很高。麻烦了，谢谢啊，给您。这找个保姆怎么比找对象都难呢？今天这批都太不靠谱了。咱俩再多看两家吧。这不找保姆不知道哈，妈这两天真是没少辛苦。你又不是没带过，能不辛苦吗？那你不赶紧给妈认个错？王伟，你怎么这么无耻啊！我告诉你啊，我对妈是一点意见都没有。那天是发生了那么大的事情，你还磨磨唧唧不回来。一点责任心都没有，我当然生气了。我怎么无耻了？我还没责任心，我公司忙成什么样，我天天干嘛你又不是不知道。我能回来肯定回来了。再说你天天录节目录到半夜，我没理解你。不懒不理你。你没理？就你有理。我肯定有理啊，妈那天又不是故意的。然后你啊，甩个脸子，砸东西，弄得妈这几天在家待着都不舒服。看着他好像感觉他跟个外人似的，那你妈你不心疼啊？我什么时候砸东西了？我那是不小心碰到的。你太欺负人了，你妈你妈的，咱俩永远成不了一家人，各自抱着自己妈过吧。是你干什么呀？下车走开。干什么呀？你有病啊？你才有病。看什么呀？没吵过架呀？你小点声。慢点啊。吃的这么美呀、啊！让奶奶给擦个嘴，啊，嘚儿嘚儿嘚儿，回来啦！回来了，妈。哎，这俩人一块儿出去的，怎么就你一个人回来了？他一会儿就回来了，不用等他。我洗个手，妈。哎，这孩子，爸，来。坐这一个人玩啊，玩会儿，奶奶一会儿跟你玩啊。不好意思啊，出了点家里的事，来晚了。没事，我也刚到。喝点什么？啊，咖啡吧。你好，一杯拿铁，谢谢。好的，请稍等。处理家里的事啊？嗯。对不起啊。没事儿，其实女人到了这个年纪，可以选择再隐忍一些，好多闹剧。也没有必要发生了。隐忍也是要有底线的，你说呢？想好了要离婚？我好像也没有其他的选择。这么果断，有没有别的原因啊？我是说除了那个女人之外，你自己呢？我自己怎么了？我和麦克的爸爸在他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。他跟他爸去了国外，没多久他爸就再娶了一个。
我一直忙工作吧，对他的关心确实不够。他这两年跑回来，我也想的好好的补偿他，但是没想到他跟他爸一样脾气那么倔强，我们到现在都没有找到一个特别适合的那种相处方式。哇，难怪哦。难怪什么？我总觉得麦克应该是个好孩子的，可是他有时候做起事来总是喜欢选择一些比较奇怪的方式。他现在处于非常叛逆的阶段，永远站在我的对立面，他做很多事情都是为了单纯要气我，所以于公于私，我希望你跟他保持一定的距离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跟麦克不熟的，上次车标钱还给他了，然后他说他想要的心理损失费也不要了，就这样啊。啊，那就好，我没别的意思啊。虽然我跟他关系不那么融洽，但是我不想看他走弯路，我更了解他。我们又是同龄人，又是上下级关系，所以我不想看到任何失控的事情发生，懂吗？哪跟哪儿啊？你就放100个心好了。你呀，就是怎么说呢，想太多了。虽然我对他关心不够，但是也不想见他走弯路啊。我一直想他找一个正经的工作，可是只要是我介绍的他都不配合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特别痛苦，你知道吗？烦恼极了。也许你们两个可以换一种交流方式，当然我也不太了解你们的情况哦。没那么简单。是啊，年轻人呢确实不能闲下来的，如果能出去交几个正经朋友，找一份正经的工作，把时间填满就好了。要是有适合他的这种机会，你帮我想着点啊。好的呀，没问题，但是你不准多想了啊，搞得我们莫名其妙。上厕所，你跟着我干什么？我知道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你看看。看什么呀？我看好了，医生说我没事才回来的。出去吧，塞着我，一点安全感都没有。没觉得肚子有什么不舒服哈？我肚子舒服很。总感觉你今天上厕所的频率有点高。你快闭嘴吧，陈亮！你今天让我喝多少水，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吧？撒手。上完了吧？哎呦，你去剪片儿吧，你别在家里待着了。我不着急，等你睡了我再去。老公，我真没事，你快点走吧，我求你放了我行不行？那不可能放过，我不太信任你。喝。哎。
啊。你干嘛呢？哪儿来轮椅啊？大哥带来的。啊。哥，不错，我觉得挺好的。你哥说的话能有错？我觉得没有这必要吧。有，老王，你适应适应。对，弟妹，你适应适应，你相信我，这个很快就能适应了。说准你适应之后你都离不开他。嗯？啊，这我的意思就是以后你要是离开他，你都不太适应。那不一个意思吗？弟妹，你知道我不是那意思啊。啊，对了。我这儿还有个正事儿。我呀，今天去了恒星的学校，老师说他这篇作文写的不错，恒星要我拿给你看看。给我的？啊，什么呀？哎，别，你等会儿，那个我先走，你俩慢慢看，我再听一遍我会吃醋的。我先走了，弟妹，我走了。哦，谢了哥。哎，别送了，你俩看戏看戏、啊。我没想送你。哎，不用。拜拜，大哥。啊，这小家伙还挺仁义的呀，我心中的超级英雄。我有一个热闹的家，我的妈妈是个家庭主妇，每天都可以让我回到家吃到好吃的饭菜。我的爸爸是一个天文学家，我和弟弟的名字就是他在两次观测中起的。我的弟弟不提也罢。天哪，我不提也罢。这段时间因为妈妈生了小宝宝要在医院休息，爸爸又出差，我和弟弟刘星被接到了小叔家住。实话实说，我小婶身上缺点挺多的。看错了吧？别，有反转。哪儿呢？哦，实话实说，我小婶身上挺多的，在厨艺上一无是处，什么菜都不会做。好不容易煮了个面，堪称黑暗料理。有那么难吃吗？脾气也不太好，总是大吼大叫的。任务没有完成，不能够玩派的。我有时候真觉得，我叔叔就是个倒霉蛋。啊，咱坚决。你是倒霉蛋吗？不是。但渐渐的，我发现他其实挺特别。有反转吗？他并不觉得我是小孩子，总是平等的和我们平和的一对一的交流。你看，当我做错了事时，他会严厉的批评我。当我表现得不错时，他也会不吝啬地对我表扬。漂亮。我其实一直在想，到底谁才是我们家的超级英雄？爸爸可以上天入地，妈妈可以三头六臂地照顾我和弟弟，但超级英雄一定是我想成为的那个人。今天我想成为的那个人，就是我那个又飒又有些笨的小婶。而且我相信，带着他的盔甲，他一定可以成为最好的妈妈。这孩子怎么那么贴心呢？我跟你说了吧，我老婆肯定能成为最好的妈妈。从今天起，我就要拿出在工作上面拼命的劲儿，迎接属于我们的小宝贝儿。没毛病。你真打算让我坐这战车啊？不。没必要，我不当了，我不想跟，我真的不想跟，我真的不想跟，我求你了，买吧。
谢老公。继续叫。哎，哎，程总来了。来了。辛苦了啊，让你们陪我日夜颠倒的。我没事儿，白天睡得足。告诉你啊，行吗？行，能坚持。小西，吃饭啦？哎，来了吗？哎，大宝呢？吃完奶睡着了。